休斯顿侨界积极为河南水灾募捐，并举办中美阁空诗歌朗诵会，声援慰问家乡亲人。 中国河南的洪涛灾害牵动了无数海外华人的心。休斯顿侨界发起赈灾募捐活动，河南老乡和社区朋友赞颂中原儿女用无私和英勇筑起的生命防线，也表达了海外华人心系河南、心系华夏的真情。休斯顿华人爱心救援踊跃捐赠，显示了海外侨胞的桑梓情怀。这次赈灾募捐活动得到了社区的积极反应。 我们好几个社团都收到了很多的赞助，我们将统一汇给河南，希望对老家、对河南有很大的帮助。无数同胞的心都像是被串起的珍珠，在暴雨的晦暗中耀眼而夺目。对河南灾区支援和捐款，体现出我们华人华侨的一片赤子之情。 河南人民团结一致抗洪救灾，奏响了“吴江大爱”的乐章和“光耀神州”的群英谱。中美诗歌朗诵群体共同举办了“风雨同舟”河南加油隔空诗歌朗诵会，赞颂河南人民舍身忘我的英雄事迹，声援慰问家乡亲人。虽然准备时间仓促，大家协力同心，使朗诵会获得很大成功。 朗诵会组织出色25个节目，编排紧凑，音效良好，反响强烈。一篇篇发自肺腑的朗诵，用深情的文字和感人的声音，表达出华人血浓于水、共同战胜洪灾的勇气和信心。平凡的人啊，正创造着感动时代的奇迹。 朗诵会得到了海内外同胞的纷纷点赞，海外侨胞与家乡父老风雨同舟，守望相助，定能重建美好家园。特约记者不时，玉维，休斯顿报道。